原来山口百惠年轻时颜值逆天，难怪让三浦友和为之着迷。山口百惠是三浦友和的妻子，日本著名的影视歌三栖明星，1959年1月17日生于日本东京都涩谷区惠比寿。她是老一辈心中的女神，年轻时的颜值更是高的离谱，一颦一笑尽显青春靓丽。三浦友和就像一个大哥哥，他给了百惠精神上极大的关怀和温暖。这位女神为了三浦在事业的巅峰期为爱隐退，在日本武道馆舞台上像仙女一样出现在大家面前，伴着万千歌迷的泪水与呼喊，她将麦克风永远留在了舞台上。1980年11月19日山口百惠和三浦友和举行婚礼，担任证婚人是与金井健夫妻，而百惠一袭白纱，面容清丽令人惊艳。山口百惠与三浦友和的伉俪情深让人动容，他们从青葱少年到中年，百惠与三浦的爱情故事被传颂被佳话。原来山口百惠年轻时颜值逆天，难怪让三浦友和为之着迷。主其文解密原创本上未经允许不得转载，图片来源互联网，版权归属作者。